日，佟丽娅通过微博晒自拍照，照片中佟丽娅留着齐耳短发，身穿白色 T 恤配黑色百褶小短裙，一手放在兜里，一手拿着相机对镜自拍，十分的清纯，似高中女生。此美照曝光后，迷倒众网友纷纷围观并留言称：“仙女下凡，辛苦了，短发好有气质，美得无法形容啊！”作为圈内公认的美女，佟丽娅一直都是大家心中的小仙女。虽然现在的佟丽娅已经不再年轻，颜值不再比得上她当年巅峰时期，但是佟丽娅本人十分从容，可以说是优雅的老区里的一个典范了。被称为新疆三美之一的佟丽娅，无论颜值还是身材，那都是完美的，无可挑剔的。之前的她一直都是走柔美仙女风，但是这两年不知怎么了，剪了一款短发之后跟开挂似的，不止更加自信有气场，就连时尚资源也好到飞起。